我居然发现了龙虾群，这绝对是我在野外生活非常享受的一次。过去的一天，为了能够增加捕食效率，我一直都在忙碌编织地笼，这个耽误了我很长时间。终于大功告成了，目前就差诱饵去下海测试一下效果了。不过我打算一会儿去潜水探索一下，寻找点诱饵，顺便给自己找点食物。在下水之前呢，我要做一个解释，因为最近呢我收到了很多的质疑。其实我们目前只是体验野外生活，而不是野外求生，希望大家不要看混。我们这次体验野外生活呢，是携带了一些工具的，潜水装备有鱼叉、潜水镜，还有潜水衣；做饭装备有锅，还有饭盒。这里还有一个工具包，里面有刀子、剪刀，还有锯子，还有锤子。因为我们纯粹就是体验生活，所以说携带这些工具也是为了在找食物的时候，或者说制作工具的时候提高一些效率，希望大家多多的理解。然后呢，我们还有一个急救包的，这里面是一些应急食品，还有调料，我们在需要的时候会打开。好了，我们下水去探索。今天下水是格外激动的，因为我游着游着就发现了一只龙虾，可惜它藏身的洞太深了，只露出了2个触角，让我没有办法下手。没关系，我又继续探索了。我开始尝试观察石头洞，果然我在一个洞里发现了好多龙虾，它们看到我开始四处逃跑，我赶紧下手，很可惜只抓到了2只，其他都跑进洞的深处了。今天能力有限制，收获了2只，其实我还可以收获更多的，但是要耗费很长的时间，而且那个洞还很深。不过能收获这2只也非常不错了。这种龙虾名叫山龙，也叫黑白纹龙虾，是当地非常有名的龙虾之一。终于又到了最享受的时刻了，我决定利用这2只龙虾做一顿大餐，烤一个，做汤一个。先尝一个原味的虾滑，特别的软，特别的甜，有一种入口即化的感觉。我特意把这个龙虾切成了一半，方便我们分食。你看这个肉，撒点辣椒粉，我个人感觉还是这个烤的比较好吃。再配着这个仙人掌果，太享受了，快来一起吃吧。经过一顿扫荡，我们的龙虾已经变成一堆壳了，正好它们可以作为诱饵，可以吸引一些小鱼啊、小虾之类的。现在鱼笼已经布置好了，等明天再看收获吧。这个时候我喜欢坐在这里吹吹海风，看看一望无际的大海，也是一种享受。每个人都是有烦恼的，同样我也是。这个时候我喜欢看着这样的美景，想一些美好的事情，烦恼就慢慢的消失了。我希望你们看到这样的场景的时候，也是抛开一切的烦恼。